大家好，欢迎您观看韩梅视角，我是韩梅。今天是2019年11月24日，星期日。今天呢是香港大选的日期。那香港这个大选呢，现在计票还在进行当中，还没有完全结束。但是，大家呢可能已经知道了，而且呢，我刚才已经做了一个视频了。建制派里面重量级的人物，也就是何君尧已经败选了。那还有其他的建制派呢，有很多的议员都纷纷败选了。现在泛民主派呢现在在取得胜利。他们现在呢18个区，现在呢有将近一半的区已经有超过一半的泛民胜出。超过一半的泛民胜出啊，就2015年选出来的那些议员呢，本来建制派是占70%的，就是现在建制派的议员呢在纷纷的落败。现在看来呀，建制派这70%失去20%，就是说一半一半，现在看来呢已成定局啊。然后接下来说会不会颠倒过来，就是建制派只占30%，会不会成为这种情况都还未可知。现在泛民的一边呢非常的嚣张，纷纷都在发表这个获胜的感言。这个获胜之后呢，那些个反对派，他原本就是组织好了的那些在那儿摇旗呐喊的那些呢，能够从现场的声音里面能够听出来，他们在一片的欢呼声。他们在欢呼什么呀？有些人呢就现在又提出来了，接下来就还要再进行坚持这五大诉求，缺一不可，要卷土重来呀。一定要把林郑月娥推下台，一定要解散警队，五大诉求一个都不能少。这五大诉求都包括哪些呢？那首先就是这个逃犯条例，这个其实已经都撤掉了。那第二个呢，就是改变这个暴乱的定义，他们叫暴动，让林郑月娥收回来他早些时候对他们这个行为的定性为暴动的这个定义呢，让他撤回来。那这是第二个。第三个呢，就要求释放所有的已经抓捕的这些暴徒。其实这个呢其实根本就可能不可能，暂且不说，他就不现实。有些人呢已经被判刑了，法院已经判刑了，难道说你们要把这个行政、司法和立法全部推翻吗？要把法院的判决也推翻吗？对吧？这是不现实的。但是呢，他们要坚持，坚持的意思就是说会大闹啊，会继续闹啊。第四呢，就要求成立独立的调查委员会来制裁这个警方。然后第五就是要求实行双普选呀。现在他们有好几个新当选的议员，他们就是对媒体提出来这五大诉求缺一不可，很明显的他们要卷土重来。那好几位议员呢也提出来了，现在要解决困局，要冲出困局，明白吗？就自从警察把理工大学包围了之后，他们已经陷入了一个困局，他们要冲出这个困局，他们要协助现在还包围在理工大学里面的那些人，协助他们，要把他们解放出来，要解散警队。他们现在呢决心很大，要卷土重来。我看到有网友说哈，哎，让建制派输了也不错，省得让他们呢再继续暴乱。因为如果建制派取胜了的话呢，他们肯定是不甘心，他们要继续暴乱。那现在呢，让他们赢了，他们就不会暴乱了。这种想法太过简单，太过天真了。
他们要继续暴乱的，他们的目的并不是说仅仅是取得这一次区议员选举的多数票和多数席位，这不是他们的目的呀。他们的目的是五大诉求缺一不可呀，甚至还多过这五大诉求呢。五大诉求现在里面并不包括林郑月娥下台，也不包括解散警队。现在他们的要求是林郑月娥下台，警队解散，这是他们现在的要求啊，就是赤裸裸的港独了。其实看来香港这个暴乱从今天这个选举开始，它就是又一个转折点。我在昨天的视频里面我就说了，11月24号是香港最关键的一天。我昨天那个题目里面说11月24号是关键的一天，这个泛民和建制派剑拔弩张，现在他们的剑拔弩张这个决斗，现在结果已经在明朗化。这些泛民他们取得了胜利，他们显现了他们胜利的这个光明的现状，他们非常的兴奋，他们现在就好像注射了兴奋剂一样，他们就好像是吸了毒一样。现在香港眼瞅着要在这些吸了毒的这些瘾君子的手里面，眼瞅着要由他们这些人来控制了。香港是一个比较怎么讲，香港的政体啊是一个比较不健康的政体，我不想用变态这个词，其实它就是不健康的一个政体。你看看他们参选的这些人，他们并不是一些懂得如何来治理，他们从政的目的并不是要来治理香港，并不是说他们这些人有什么雄才大略，有什么高瞻远瞩的能力，有什么管理的能力能让香港更好一些，能让香港的，能解决香港的经济问题呀，民生问题呀，他没有，他们这些人都没有，就是一些乌合之众，他们就在叫嚣着时代革命，要求所谓的民主自由。你问他，他到底是没有什么自由，他们到底想要什么自由？他所要的民主就是他们想上台他们就上台，他们想得到权力就要得到权力，这就是他们想要的民主。他们想要的自由就是他们想怎么做就怎么做，他们不想要谁谁就得下台。至于说香港经济会怎么样，怎么样来发展香港的经济，怎么样来解决民生，他们不管，他们一概都不管。实际上他们这种状况啊，就是说建制派被泛民打败这种情况以前也发生过。在2003年的时候，因为建制派提出来了23条立法，受到了这个泛民，受到这些反对派的坚决的抵制，然后他们呢就鼓动那民众。2003年之后的那一次区议员的选举呢，建制派呢也是大败的，泛民呢是大获全胜的。但是泛民这些人呢都是些酒囊饭袋，他们是没有思想的，他们是没有什么建树的，他们是没有什么政治和治理的理念的，他们都没有。他们被选上之后呢，就显露了出来他们的无能无知，然后慢慢的他们就失去了民心。等着之后的选举呢，这些建制派要重新的又得到了席位，一直到呢2015年建制派达到了70%的席位。那这一次他们又借助着什么逃犯条例的修改，搞了这个反送中，又把屎盆子扣到了大陆政府的头上，然后呢又煽动着非得说这个建制派呢和大陆是一伙的，然后说这个香港政府掌握着香港政府的权力的这些呢就全部都是等于大陆。他们为什么使劲儿的
就打压砸压那地铁系统啊，港铁系统。他们认为呢，港铁就是和中共连在一起的。你如果看他们在香港街头，他们到处写那些标语的话，有很多地方他写着什么狗官呐、啊，这些词语。为什么写的狗官呢？就是他认为香港掌握权力的，包括香港政府、林郑月娥政府，包括警察，包括建制派的议员，包括港铁这样的，他们认为都是中国大陆政府的狗奴才。这是他们就是认为的和他们煽动的。那他们这一次煽动起来呢，选民比上一次多了39万。39万这个数字呢，虽然说跟整个的选民的数相比呢，不是特别的多。我原来呢是跟这个413万的选民相比，我觉得39万呢并不多。但是事实上呢，并不是说413万这些人都会来投票的。那今天这个参加投票的呢，其实也就200多万。你要200多万的话，他们新忽悠起来的，来选他们泛民的这39万，这39万里面，如果你哪怕有30万，他们都是奔着来选泛民的，那这个力量其实也是很大的。本来你双方你来参选的主要的两个候选人呢，他那个选票相差就不会特别的大，但是你一下子来了30万，都是来奔着来选他们的。其实他们的选票呢，都在就是2000多票到4000票，4000多票就是最高的票数了。你想想看，如果有30万来了，就是直奔着就来选泛民的。其实泛民得胜，这应该是预料之中的。这会把他们选上，然后呢，直接他们就在叫嚣要卷土重来。要再一次进行了暴力，而且呢，他们就说什么？他们就说这是一个什么样的胜利呢？这就是这段时间以来，泛民坚持不分化、不割席的原则的一个胜利。什么叫不分化、不割席啊？这段时间以来，就是建制派的议员以及林郑月娥政府，就号召他们一定要跟这个暴力割席，但是他们从来都不跟暴力割席。他们不仅不跟他们割席，他们是支持他们的。就连那些泛民的议员在立法会里头，他们自己都变成了暴徒。他在立法会里头，他自己都用暴力啊，他们就是一伙的。现在就他公然的就说，这是不分化、不割席的一个原则的胜利。这不是公然的吗？这不是公然的支持暴力吗？现在他们胜了，他们要来进一步的推动这个五大诉求，缺一不可，甚至还要加上两条，就是林郑下台，解散警队，还要追究警察的责任呢，要把警察都抓起来了，没准这不是颜色革命吗？这就是颜色革命啊。我不知道中央会采取什么样的态度，就让香港让它乱下去。香港是港人治港啊，就让它治去。什么时候他们振臂一呼说我们成立一个香港政府，我们成立香港政府跟中国大陆没关系，我们发行自己的护照以及香港政府的配套的制度和措施，到那时候中央才镇压吗？不过话又说回来，无论这种情况什么时候发生，我相信中央政府是有能力制止的，这是肯定的。不过到那时候呢，也得费点劲吧。你现在这暴徒你也不是说就能抓干净了呀，你到时候他们就变成是香港流亡政府，他就在香港的那个地盘里面就跟你周旋打游击，那香港就成了什么了？我不知道那种情况会不会出现，我觉得那个情况很有可能出现的。中央政府有没有认识到这个问题啊？好，我这个视频呢就跟您说到这里，感谢您的收看，下次再见。